人咧，人即马去倒位啊？人呢？都躲起来了吗？好，我等一下就来找你。我一定找得到，因为今天人很少，然后他们两个女生一定不会像 Kid 那样子玩命的躲，所以我找他易如反掌。陈百强，我有几分钟可以找？15分钟。我相信我在5分钟内就应该可以找到他们，因为两个女生很弱，然后大根是很瞎，所以一定会找到。因为他曾经在摄影棚里面把自己涂成绿色，以为我看不到，照样，然后自己当人形立牌，哪有那么笨的人？所以一定找得到。但是温妮，温妮还蛮厉害，还蛮会藏的。我可以去抓了吗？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三四五六一百，时间到，我去抓喽。我们来去聊。我要去抓了。我去抓了。陈百强。在1分钟。是不是在这里？在1分钟。我去抓了。在楼下。我看一下是不是大根必须死。我会找到的，走吧。我要去找了。还没啊？还有多久？刚就1分钟，现在还1分钟。我今天一定会找到他们的。等下在几楼找他们？22、23，2层楼。2层楼算什么？再大的地方我都找得到。好了没？还要多久？啊？我已经数到1000了。要什么？1000。快点，快点，快点，去跟大家讲，我们来玩躲摸摸了 ，OK？ 哎，你在里面干什么？我要进来了。好了，可以了。我要去抓了。你去坐电梯，从23楼开始。好。23楼。知道。哒哒滴哒哒。哒哒哒哒滴哒哒哒哒哒哒滴哒哒哒哒。好，谢谢。窗头的发现，把它盖起来了。你好好笑，真的吗？真假的？我没有收到开始的信息。开始了吗？我也好了，对。反正现在在躲猫猫，然后这是我要躲的地方。准备开始了。关键，这个帮你过去。我也好了，对。等一下。好，准备开始哦。对，我躲起来了，躲起来。可是我现在是半蹲哎，超难。哎呦！你觉得我会被发现吗？出发了！什么？怎么办？我现在超黑的，你又看不到我。希望我这个不会被发现。我躲在一个纸箱里面，但是你现在就有点看不到我，因为。灯光就一片黑黑的。
但是我觉得这个环境其实比上次那个好，因为上次那个超热，但是我上次那个比较安全，比较不容易被阿公抓到。但是我现在也很担心，我这边没有人帮我塞。我学一点动画，姐姐都多想学。其实学校你们来了吗？那个戏刚起步，教的是二六。资传是学架设网站，架设网站没有学做里面这样子，我们都是接触。然后，这样等于你是对自己对这有兴趣，而不是说本科就在学相关技能。嗯，这样那蛮简单。但是还没，真的假的？他拿在哪里？我刚刚那样子会不会很难？真，我真的就。三、二、一。好，我开始找了。这不就是上次那间吗？这还要找不到。好，谢谢你们。你找不到。好，我开始找了。我跟你讲啊，我觉得同样的地方他不可能再躲的了。对，你在23楼。出不去，但怎么办呢？我现在出不去。你不要浪费我在这边的时间，好不好？现在。干嘛呀？你干嘛浪费我在这边的时间？我躲在一个。你说的。很少。不要浪费我在这边的时间。没办法看到脸，因为我现在躲起来有默契。等一下，我现在比较躲是哪一个？这什么？希望不会被抓到。你们听声音听得到我说话吗？老难找，看起来会有个雕像。这样子他们好像在这里，这样子看到一点点吗？滚出来！喂，我在哪里？怎么那么快就找到了？谁要白痴啊？我这么容易被找到吗？去刺青，那这怎么转啊？这去刺青，我拍戏了，拍什么戏？我拍一个流氓的戏。你去，你也流氓，我演个俗辣，你演俗辣还刺什么青？被找到吗？去刺青。我怎么出去啊？滚！我出不去啊！我跟你讲，这一层一定没有别人了。因为其他都在23。我出去啊！不要再浪费时间了，走。叫我出去！我怎么出去啊？滚！都在23。出不去啊！我跟你讲，这一层一定没有别人了。太简单了啦，今天对我来讲。我出不去啊！叫我出去！然后这上面，哎，要走楼梯，走楼梯，对，这个线没办法。白哥，不好意思，等下可能要等我一下线。没有。台哥，等一下。好。那个后面先来了。线卡住。赶紧跟着他，我先找一下，免得耽误我的时间。被发现吗？实在也是不可能。
什么灯？公开。哟呼 ！Kitty Kitty, I'm here。剩十十分钟。十五分钟啊？没有，现在剩十分钟啊。我听到声音了。你已经被抓到了，还要干？我可是跟着你一起走啊，可是我不能影响你。他们俩在哪里？讲出来。我不知道。有什么永远是第一被抓到的？他们永远都会这么容易被你抓到。为什么？为什么？来，提供线索。我在这一层。怎么可能这么空旷都找不到？等等，这样线够吗？厕所。六分钟。
真的都只在圣城吗？对。好，这就是刚刚那边。哎、欸，闻到这边好像有温妮的香味。有灯吗？有灯吗？我带个灯。屌不屌？被抓到了！怎么闻到温妮的香味？太变态了！你怎么抓到了？闻到温妮的味道？真的假的？好厉害！怎么闻？啊，真的，真的有温妮的味道。真的是有你身上的味道，赶快来，赶快抓到你！就是也挺香味。好，不要他叫。哎，诺诺呢？诺诺桑。どこいますか？どこにいますか？在哪里呢？罗罗桑，这种都来过。跟你讲，一定要眼观四面，耳听八方。哎、欸，你现在出去闻看 Nono 的味道。Nono 的味道，那味道，那个水太浓。闻你的真的蛮浓的，蛮好闻的。有闻到？哎、欸，什么这房间会有闻你的味道？我天！奇怪，今天来过了。诺诺是不会软骨功？他们藏在……都在天神吗？都在天神。应该都有经过了。不要以为安全了，我懂了。我跟你讲，地方太大，我一个人不可能。你要让我再去找一下。六五
四、三、二、一，当当当当当当，哇！你输了，你要再找一分钟还是直接解答？再找一分钟还是找不到二层吗？都抓到了，好吧。亲戚这种被抓到，这太好笑了。对呀、啊，这很扯哎、欸。好，我们你去老人家，我们加两分钟。不是你这个东西，我跟你讲，有问题，设计性的问题。那设计这个对不对？那规则不对。你要先讲哪里有几个人，哪里有几个人要讲。有啊，这里有剩下一个人啊。啊啊啊啊啊！这个倒数一分钟哦。啊，现在啊了，对不对？警察现在憋气，干越久，他可能就没意思了。因为你用 B 的那一招，说我去找你，他就说哎呀被你打到了。躲在这里。哎，我跟你讲哦。再过三十秒了，再三十秒。哎呦。哎，我有一个讯息要看。不可以看的、啊，你趁十秒，你要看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棒！好了，认输了，没有办法。他告诉你解答了吗？他告诉你解答了吗？对。对，我。凯哥，请跟温妮走。就这里啊，对啊，我刚刚穿的这个打不开啊。左边，左上角，左上角先打开。不行啊。左边上面，这边，这里。哎呀，我刚刚就是要拉这个拉不开，所以我已经算了。没有，海哥，你知道你刚刚超笨，你刚刚从这个门，你不是打开这个门，然后你只是把这个门推开，然后我们就说蹲着，然后你推开，然后我就往这边倒，然后你竟然没看我，然后就再把门关起来，你完全不看我这里，而且我手机这时候放一阵，然后你也没看到，因为我在直播，然后大家都看到你把门推开，然后你又把门关起来，然后我就默默把。我就心里想说，为什么那个门开那么大力，然后我想说怎么会这样。完全因为你是把他撞倒啊，所以还是没有。你就把我整个推到精彩险象环生，你很输了，心服口服呀。他们说这样的粉丝说太扯了，这样没被发现。险象环生太精彩了，太精彩了。发表一下感言，我们就要结束。不是因为我觉得根本就是我抓到，可你没有，你刚我还不知道你有。跟他近距离接触到这个地步，你都没发现，因为你没有看地上。我你连门都打开嘞，你把我整个推开，然后你再把门关起来。这事情他有个结论。老花，就是夜盲，没有，他不能当狗仔。你不能当狗仔，也永远这个沉迷就只是跑掉。好，那个，而且你完全没有成功哎。不，躲猫猫现在你当狗，我有抓到他，完全抓到人过。可是你是用闻的。哎，狗不能用闻的吗？可以。啊，我想到了，以后都不要，我就是用。他们下次知道来不会擦香水，免得被你发现。真的，好险我今天没擦。好，泰哥，我跟大家讲一下，等一下播你划水的 VCR 回来，回来我们看一下我去划水的 VCR 真的是好。回来要帮泰哥圆梦，我好会划水，好不好？好，看一下，看一下。早上就来出这个外景，听说是要弄那个划水。啊，这边可不可以开一条路？进口 QSK 的。看到没有？美女教练依婷是吧？对，依婷，这个可以说现在国内啊最会滑水的一位教练，在滑水界里面，应该没有再像你这么美。没有我这么黑。好，你看，通常都会这样自谦呐、啊，对不对？所以等一下要请你。
对不对？教我们怎么样子来滑水。没问题。好吧，当然今天呢，最主要我们还请到了我们麦卡贝另外一个时段非常美丽的一位主持人王心婷来到节目当中，欢迎他。哥好。哎呀，心姐好。非常开心啊，你开了一个新节目。对啊，谢谢。名字叫做。叫做甜心名模的记事本。好想去啊！真的好想去参加你的节目，我就可以当你第一节特别。你已经是第一节特别来宾了。我刚已经拍过了。太荣幸，太荣幸了。OK OK OK。已经成为第一节来宾。好，那么今天呢，我们是要滑水。其实心田以前有没有滑水经验？我两年前滑过一次，然后几乎都失败。真的吗？对，站不起来。站不起来。完全的。那怎么可能？因为我们要先站起来之前要先练深蹲呢、啊。你看我这个深蹲多蹲的多深啊！有，这么深，看到没有？好吧，叔叔有练过，好、啊，那所以我们等一下请教练一一教我们，然后我们就准备开始今天的体验，好不好？来，现在我要请一婷教练来教我怎么滑水，好吧？刚刚其实已经有教练稍微教我一下，但是啊，那都学不会嘛，所以我现在请一婷教练好好教我一下。OK， 开始讲。你的脚跟身体是浮在水上，然后我们会把 handle 递给你，有三个重点，第一个就是等你只要放轻松。拖你的时候，你的身体会往前靠，对，不可以弯哦。你现在都还在水里哦，你手要伸直哦，身体往前靠，这样不行，不行。你在跟我那个，你要放轻松，你现在闭着眼睛，然后你在睡觉，然后你看，对我就把你往前拖了。那我手会弯啊？你不能弯，因为你在弯表示你出力。要全部放松吗？全部放松，全部放松。浪来了，就像这样，这么干的。哎，红志，天哪天哪，红志你千万不能落水。红志是我们摄影师，他落水了，他拍谁拍呢？对不对？大家讲要注意水性啊！教练好，教练啊，对，教练叫什么名字？我叫贡丸。贡丸你好，贡丸。哎，我教你这个板，就是它是靠重心往前，然后往前往哦，重心往前往。对，就是一只脚先踩上去之后，一只先踩上去，然后等它平衡，站直，站直先记得住。对，好，然后身体往前之后，它就往前动。对，然后往后倾的话，它就那你刚练的时候练多久？15分钟就会，
十五分钟，他给我十五分钟，我要把他领回去。谢谢大家，今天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不敢动，好不好？轻轻的，轻轻的。他为什么没动？他为什么会动？为什么？因为你是靠你前行。我没有往前行，我没有往前行。那你站直了。我站直了，我已经站直了，我一直都是站直的。为什么他会一直动？神经！我为什么？为什么？嘿嘿嘿